迎来到小诺美食，我是小诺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金桔的最新吃法。今天买了1斤金桔，放到大碗里，加入1勺盐，再加入温水，先清洗一遍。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能够把金桔上面农药残留物清除干净。然后再浸泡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将浸泡好的金桔清洗干净，然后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再去掉金桔上的金桔蒂。